Hello， 大家好，我是投资君。近来 inflation 通货膨胀占据各大媒体头条，大家也觉得每去一趟 Costco 没有好几百出不来，感觉好多东西都变贵了，所以搞得大家人心惶惶。本期君君就来讲讲最近的通货膨胀激增是怎么回事，然后再从长期和短期两方面讲讲我们普通人该如何应对它。首先讲讲最近的通货膨胀是怎么一回事。很多小伙伴觉得是天天印钱发钱惹的祸，还有无限 QE 量化宽松，也就是美联储在市场上买买买惹的祸，这都没错。实际上通货膨胀的主要因素就是经济体里面的钱在增加。第一，全球芯片短缺。不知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很多人都在抢显卡抢新车，实际上就是全球芯片短缺惹的祸。缺芯片，造不出来显卡，造不出来新车，一出来一个心仪的显卡或车子，大家高举着现金，最后价高者得，这就很自然的让显卡和车子变得更贵。就是这个原因导致二手车和租车的价格都上升到历史新高了。第二，拿失业金比上班赚钱。下一个就是各大公司遇到招工难的问题，其原因就是大家发现躺在家里拿失业金比上班还赚钱，因此各大公司包括沃尔玛、麦当劳、Amazon、UPS 等等，这些快餐业和运输业为了招人都提高了每小时的工资，最低薪资都涨了，人们手里的钱就更多了，然后公司们理所应当的把多产生的费用转移到消费者身上，将商品和服务通通涨价。第三，疫苗接种率的上升。随着疫苗接种率的上升，好多小伙伴在家里都坐不住了，大家开始蜂拥出去玩了，仿佛一夜之间所有的小伙伴都在商量要不要去夏威夷玩，机票只有那么多，机票的需求却直线上升，很简单，就导致航空公司将机票涨价，各大赛事门票的价格的上升跟这个也是同理。随着疫情限制的消退，各种户外娱乐将有望在暑期尾声完全回归正常，蹲在家里一整年的大家，届时很有可能会出现报复性消费的情况。第四，房价和房租齐上涨。由于目前美国房源是历史低点，超低贷款利率让更多人抢房子，导致房源更低，房价飞速上涨。很多小伙伴应该都听说现在的房市有多可怕了，多加价10%到20%都买不到，这可怕程度跟抢显卡抢新车差不多，比的不是手速，而是谁的价格出得更高。房源新低，房价新高的情况下，大家买不到房子都去租房，所以进一步导致房租上升。第五， GDP 上升。美国现在属于一个经济周期的开始，这个时期 GDP 基本会有很大的增长，各大经济学家和投资公司都给出了2021年将会有 6%到7% GDP 增长的预期， Goldman 的预期则更高，觉得会有两位数的增长。实际上通货膨胀和经济发展是向同一个方向移动的，也就是说在经济发展时期通货膨胀也会上升，经济下滑的时候通货膨胀也会下滑。就像去年疫情阶段，通货膨胀的确是短暂下滑了一段时间，但现在经济发展起来了，通货膨胀跟着涨起来也很正常。很多人可能会担心恶性膨胀，但目前看来还不用那么悲观，当经济体里面钱太多的时候，美联储也是会跳出来增息的，未来我们可以静观其变，但无论如何经济的发展都会伴随通货膨胀的，无论恶性良性，我们都要做好应对通货膨胀的策略。君君就分别从长期和短期的角度告诉大家应该如何应对通货膨胀。长期如何抵御通货膨胀，一般来讲美国长期的通货膨胀我们会按照每年 2%到3% 做一个综合的标准，因此你每年的投资回报至少要超过 2%到3% 才算是抵御了通货膨胀，但这只是综合的考量，有些东西的通货膨胀可比这个高多了，就比如大学学费的通胀率每年为 8%， 护理医疗为 3%到5% 之类的，从这个图大家就能看出哪些东西的膨胀率是高得吓人的了，课本、学费、育儿、医疗、食物、房子，这些都涨得很厉害。相反，家具、服饰、电子产品、软件、
电视这种东西掉价的厉害，比20年前还便宜。如果我们想要为消费这些东西做一个长期的规划，通货膨胀就不是唯一需要攻破的因素了。除此之外还有4个难题。第一，税，它会无声地慢慢吞噬掉你的回报，你该怎么办？第二，市场波动，当你需要用钱时却遇到市场下跌，你该怎么办？第三，利率问题，在利率史低的环境里，存款连保值都做不到，你该怎么办？第四，长寿，随着科技和医疗的发展，人们的平均寿命越来越长，在65岁的人群中，每3个就有1个未来能活到90到95岁，这仅仅是2012年的数据。所以当你65岁的时候，那个时候的科技和医疗会更发达，长寿的几率会更大。你肯定会想，这是个好事啊，怎么还成问题了？但你想，如果你想60岁退休，那么你需要保证你的投资和存款可以至少支撑35年的晚年生活。有些小伙伴更是想要35岁就退休，那么你需要保证你的投资和存款至少支撑60年的快乐生活。你准备好了吗？对于这些长期的规划，你就必须要做一个1对1的咨询了。让君君做一个万能视频，解决所有人的难题肯定是不可能的了。这就跟看医生一样，1对1是问诊，1对1群人就是传销卖药。即使是问诊，在医生提供建议之后，也是需要每年再做一次体检，根据患者情况看看是否需要做治疗方案的调整。做投资理财规划也是一样的道理，要根据市场和每个人的情况做战略调整。所以想做长期规划的小伙伴可以在视频下方申请免费咨询，名额有限，先到先得。如果你只想知道短期1年内该如何应对通货膨胀的小伙伴，可以继续看下去，君君将根据各大投资公司的报告告诉大家应该怎么做短期抵御通货膨胀。第一点就是增加 value 价值型投资，减少 growth 成长型投资。如果你的目的是这1年内赚钱抵御通货膨胀，则可以增仓价值型投资，因为从目前来看，价值型还是比增长型价格要更实惠一些。增长型表现好主要靠公司利润率的增加，而价值型的表现通常与 GDP 经济增长有关。从现在的强势 GDP 增长来看，价值型投资的利润率将会非常可观，而且这种势头很有可能会延续到2021年末。但这不证明你要将所有成长型投资全部抛弃，因为目前成长型投资的价格已经有了一些回落，记得逢低买入，耐心等待，长期来讲成长型也会有很可观的回报。第二点就是增仓 small cap 小型公司。在经济走出衰退进入经济周期的早期，小型公司一般会比大型公司表现更好。从 earnings 收益来看，去年小型公司的股价有些过高，而且利润率一般，但经过这段时间的回落，价格已经进入合理范围，今年下半年小型公司的表现应该会非常不错。第三点是大宗商品的价格会上升，比如能源商品、基础原材料、农副产品。大宗商品的特点就是它会跟随着通货膨胀一起涨价，所以它是对冲通胀一个较好的手段。第四点是加仓金属 metal， 无论是 precious metal 贵重金属，还是 industrial metal 工业金属，在通胀期间都会涨。贵重金属就是黄金和银，工业金属首推 copper 铜 nickel 镍 zinc 锌之类的。铜主要是用在基础建设上面，全世界经济复苏第一件事就是搞基建，而中国的制造业和建筑业消耗了世界上大约一半的铜。铜在新能源上也很重要，因为可以导电嘛，各种节能或新能源的发电设备以及电动汽车都需要很多的铜。电动汽车比普通汽车在铜的用量上会多出4到5倍，用量如此之大，你还怕它不涨？而 nickel 镍也是用在电动汽车上，主要是电池制造。之前的一个视频已经指出全球是多么重视新能源汽车了，几乎都想在2030年抛弃汽油车。暂且不说能否达成，但各国都将绿色能源和电动汽车作为未来重要的目标来执行了。 Zinc 锌在疫苗、汽车制造、电子、橡胶生产等产品中有着广泛的应用，并可以防止铁或钢生锈。 Zinc 价格的增长不光是因为它应用广泛，还因为全球最大的俄罗斯 Zinc Producer 相称，2021年 Zinc 的需求会高过产能，未来可能会看到 Zinc 的价格会因此出现一些上涨。因此，大
大家可以多关注以上的这些金属，它们本身就是会跟着通胀一起涨，再加上需求上的增长，很可能会将价格推向更高的位置。最后我们来看看美股11个行业，哪些被升级到加仓，哪些被降级到减仓。上面7个行业属于 cyclical， 也就是会根据经济周期出现涨或跌，经济好它就好，经济坏它就坏。 cyclical 里面有很多疫情期间受挫最严重的行业，比如材料、能源、工业和金融，但他们将会在经济重启时向好的方向发展。下面4个行业属于 defense，也就是不会太受经济影响，价格总是那样，一般是经济衰退期间大家为了不跌那么惨才买它们。这11个产业里面被评为加仓的有材料、科技和金融。 Material 材料包括化学药品、建筑材料、玻璃、纸张、金属、矿物和采矿，这方面在前面已经说过了为什么会涨，这里就不赘述了。 Technology 科技，现代社会全靠科技，这个会涨也不稀奇。近期的回落完全是科技行业拂去泡沫的冷静期，大家记得逢低买入。 Financial 金融业，在通货膨胀上升期间和经济重启阶段会出现 steepen yield curve， 这个陡一些的收益率说明银行可以很便宜的借到钱，然后以更贵的利息借给消费者，然后金融业就靠这个赚钱，获得更多的利润。再说被评为减仓的有 utilities、healthcare 和 consumer staples， 从减仓中评为中立的有 energy 和 real estate。 地产方面提升评级主要是因为经济重启，写字楼和 mall 也开始重启，不会像之前那么低迷，但这两个产业在这期间还是会有很多的浮动，所以只是中立的评级。为了方便大家抄作业，君君给大家做了这个图，现在你知道该入手哪些行业了，但是你该如何选择公司或者基金呢？怎么买呢？大家可以看右上角这个视频，手把手教你选择股票和基金。是否觉得意犹未尽，还想要更多干货，那就看看往期视频吧。